这是发生在台中的消息。台中有民众看到讲有一个查甫人敲倒摆，载后生甲查甫囝放后背转去。这六岁后生甲老爸的赛性，对因老爸一个火大，将这个后生为后倒摆顶着那下扭来了。这个后生一直哭，夹因老爸夹条条，结果因老爸真的离开，无要插伊，真正无要插伊，甲撒开了。这个老爸呢，后倒摆徛咧做伊走，这个后生就咧车真济大路入这台后倒摆，因老爸佫起卡卡踢。甲踢倒了，伊阁爬起来继续辱。这个影片一个公开了，引起真济人真生气。警方伫过顿工找到这个查甫人，啊，这个老爸嘛，承认讲当时因为情绪无稳定，啊，对这款无妥当的管教行为嘛，真后悔。六岁查甫囡仔坐伫咧爸爸的汽车后座，妈妈好，爸爸徛伫咧边啊，火气真粗。爸爸其实啊，动手把后生从机车顶拖下来，查囡仔徛在脚踏头前，惊死啊！查甫囡仔是哭个真伤心，看到爸爸坐去机车顶，抓着爸爸的手，就惊爸爸无爱提起。爸爸真生气，甩开后生，用正手敢若要甲拍扳死。后生惊到伊直皮皮喘。爸爸骑车要走，后生溜过去，爸爸佫用脚甲伊夹站。后生摔倒，佫爬起来，走几啊公尺远溜机车，然后做甚物爬起来？这个画面，让附近的民众看在眼内，是真唔敢佮生气。别惊，两个人伫个落去捡来捡去的地点，就伫个台中市南区这条大路。当时要暗五点过，下班车真多，查甫囡仔伫个落去溜爸爸是真危险。秀丁园的老师看到这件影片，嘛就吹惊。爸爸在这一部分算是还蛮溺爱小孩子，所以他有这样的一个行为，坦白讲，我们也是蛮惊讶的啦。秀丁园的老师解释了解别囝现在冤家，那警察嘛主动介接，隔天刚透早嘛找到伊的爸爸。关系父亲与情绪不稳，因而有不当管教的情事发生，告知孩童母亲相关权益。警察讲，爸爸对于情绪失控，伫咧大路跟囝两个跟囝站是唔对的，嘛感觉真后悔。查甫囡仔是因为伫咧大路摔倒，脚头骨扭皮受伤，身躯顶其他部位无其他伤痕。警察已经依照离校保护天书通报社会局，会做速度来追踪处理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